来关心今天最新的欧美股市指数，还有金价、油价。在美股方面，道琼工业指数上涨了64.35点，收在31522点；纳斯达克指数下跌了47.97点，收在14047点；费城半导体指数上涨了19.05点，收在3238点。而在欧洲股市的部分，英国金融时报指数下跌了7.25点，收在6748点；德国法兰克福指数下跌了44.88点，来到了14064点；巴黎证商工会指数上涨了0.28点，收在5786点。而在金价跟油价的部分，金价是下跌了29.6元，收在1793.6元；油价的部分上涨了0.67元，收在60.14元。